我们现在介绍这道菜为双菇清汤。首先，包装打开来，里面有红喜菇、雪白菇、姜丝。制备的调味料有盐巴2小匙、味精1小匙、香油1小匙。首先，我们先取一锅水，把水煮滚之后，放入姜丝。等水再续滚之后，放入红喜菇跟雪白菇。等所有的汤料煮熟即可调味。现在所有的汤料都已经煮熟，加入调味料，盐巴2小匙，味精1小匙调味。调完味，淋上1小匙香油，即完成。我们双菇清汤完成。